远方的啊，唔想无开的啊，来啦来啦，有啥物食较紧的啊？来来来，客气你啊！哎呦，有啥物食饱？伊阿只食很老的好嘛，大只的哦。你食几人啊？我讲的，这算我在做几人？你一人搞过一份就好啦。好，拜托。过一份了，我较俗五年的啦。我较俗五年的啦，好不好？拜一来，拜一来，我招六个人去，这箱我招六个人去。好来，来啦。啊！啊！无超过三十个，你来看是倒来，赶紧来，来啊我来。来个，紧来。你有想要吃紧的哦，把其他很老的、正很老的哦，不要吃你的代志啊。来啦，一、两、三、四、五，啊无安尼啦，五个煮啦。啊，五个人在做。五个煮啦，还佫少坐啦，袂晓过瘾倒就吃。来啦，爱讲你开千啊，你开八百，你七百你拢食袂过瘾，卖五百块出来。八只袂晓吃啊。八只才水着金丝丝，逐只金丝丝，安尼才金贵啦，才金贵啦。来，我问一下来，我讲一届来，袂晓抬肉伊个牙手来，你袂晓抬肉即个牙手，无啦吼，拢会晓抬哦。来来来，拢会晓抬哦，拢会晓哦。等你卖去搞工，啊，你袂晓抬？哎，袂抬就袂抬。啊，袂晓怎蒸？袂晓烤。啊，袂晓煮？抬肉伊个免破肚，卖搞工，你蒸着啊，你肉伊个蒸着。无人客，我较免算啊，免算啊，算啥？对无？几点嘛？搁算？来来来，拍算要了了后期啊。几点搁算？拍算要了了后期啊，今日哦，大家趁你工资嘛无够，他搞一箱麦开哦。啊，安尼哦，你看，来啦，那只五百，你去下你去看卖啊，六千五哦。一个细尾。这个细尾。这是写啥？来来，先去看。来来来，来大。哎，卖搁讲大，讲啊，这拢无效啦。懒得解释了。啊，这怎样讲？了，看下，都没我这地方。来的。好。叫嘛，叫三只。三只。叫，光叫，干那叫那五百，你若买有三只一百，我专柜台伊都送你卖卖啦，全拿来送。我一人分一个，我你看面咧底偌济，就底偌济，好无？好无？来的。安尼啦，好啊，想安尼啦。别看啊。无简单啦，安尼啊，人只要封起来啦，这只要封起来，无八十上过，我输你啊！阿金光，阿金光，你知哦？阿金教我嘛，无真正无想做，无想要我，无想要搁做花鱼啊！伊想要来，伊想要搁转来，伊想要搁转去台鱼啊！哇，台鱼太强！他们是不是有规矩？有啊。哎，你最听我讲啊，我讲一个，讲一个观念给你听啊。台北遐无出困难，啊伊啊哦，很简单，足简单，你网络开开看下就知影，出侪后你改，咱网络遮方便，工钱哦，台遐拢工钱啊。这哦，你注意听啊，是安怎啊？今日来讲，啊今讲哦，伊较个较安尼啊，一台啦，一台差不多安尼啦，安尼花了讲三百无人来啦。注意听讲，伊用放的一只台价上解无了，较大只哦，不敢只较大只，差不多啊一束安尼哦，一只台价百外块啊。一台一台三百块无人来啊！哦，你注意听讲啊，五个人平日啊一箱才几箱的哦，拢无来赚钱啊！了钱吃了就要油钱哦，你袂要紧啊！一两三四五五个人加五百块无人，五百块，但恁吃无人不袂怕死啊！搁一箱来哦，安尼哦，安尼好啦。我先问看卖，我先问看只有人来无？啊，无人来了，卖去啊！一台好来哦，规台拢来哦，规台哦，五百、四百。三百了了，好，一只聊三百，你这样子，好不要啊，好，刚刚有说过哈，鲨鱼比较好，海鱼啊比较好赚，鲨鱼都是工钱，海鱼啊比较好赚，大鱼啊，精亮的，海鱼啊一定会赚钱，大鱼啊不一定会赚钱。抓鱼啊，就看运气，拼大，拼量多量少。有无？我搁一千两万够上个诶。有无？有无？没有。没有。还要十八一样的，两双够招三个五个人客。三块一百是五个人客。有无？有人来无？有无？
无啦吼，哎，卖贵较贵啊，你也较贵。好啦，好啦。都放较济啊啦，来啦，我鞋啊卖卖好无？鞋啊，我们只鞋系无？我想讲只鲑鱼诶，是去买菜，是去买菜。去买菜。讲买鲑鱼啦。好。我只鱼诶，今年你水听，那个超过百，没有超过300物件，你拢卖买着。爱食你水听讲啊，这哦红卡蟹，只红卡蟹哦，啊上个只尾鱼拢红诶哦，尾鱼拢红诶哦，这种鱼啊一斤千偌济，一斤卖有开400滴。400是一种头型，要红要长的，一种一千四百。只要若无超过斤半重，免我靠，少一个人，少一个人。你最听讲哦，斤半一斤400斤半了，斤半都六百嘛，六百。小平啊咯，小平包。300啊！小平，你有没白？我要下礼拜来变黑小平诶。300。300有没有人要？这鞋啊，这种阿三包，哪个卖不掉哦？在这里了，有真正可能啊！300块来无？做事情就是坚持。300嘞，鞋啊，300越辛苦越要坚持。好，300块。越辛苦越要坚持。这种鞋啊，若较一台300，怎么辛苦怎么做？十点就无啊，我袂。啊，你介意呐？像我长安尼呐，一台鞋啊，若较300长就无啊。介意的人真正哦，哈，大概就去管他。三百万坛咯，300箱哎，张嘉怡冇讲哦，对啊，大家去嘛，大家讲，伊讲啊，恁大众有啥物需要，啥物需要，啥物你来接拢无，啥物你来接拢无，对嘉怡，啊，恁专项袂透透了，有哦。神像袂透透，有对哦，有哦，系啊，龟山岛嘛有哦，龟山岛，龟山岛嘛，有哦，有哦，来个300箱来，300是袂贵啦，箱啦，两斤300，我都了钱啊，都嘛烧，还了钱咩？都嘛烧，300块就好了，都300啦，来啦，我来啦，提一个啦。你家有自己的面膜？我阿姨也无来，阮一个阿姨也无来。昨天去做工地，阿姨也无来。伊也问啊，昨下也无咧看300呀。就等我提钱。最多500起跳啊，真个。个人也无，搁300，还300，搁300有无？哎。我食你几多？搁300，我下下都叫你看300呀。搁300，个人也无，搁300有。你听头前了，你加哪个？300。你开钱呀？对啊，嘛我也提钱。还要开钱哦。我这都等下免提钱啦吼。来，帮你开，帮你开而已。你注意听啊。来，帮你找来。我无一定爱卖啊，我想啊，要了钱卖你，因为我想啊，保证鱼仔咱有钱。安尼明仔载搁卖只新的鱼仔才有钱啦。我卖啊，像人安尼，哎，今日卖无了，搁变个了，明仔载搁卖你，人要只帅气。你要吃鲨鱼哦？鲨鱼买五百，你知无？买五百呢，你知吼？阿姨，你要去切个鲨鱼无？一块切个，上摆无大只大地，差不多一块，只高，啊，差不多只高一块，卖我开300，一块300，两块600。你山顶人唔爱吃鲨鱼？你山地开900，你能吃500？啊？你冇吃过鲨鱼？你冇吃过鲨鱼？这鲨鱼哦，罗林来的啦，罗林来的啦，哦，卖我公牛爷的代志啊，我公牛爷我都去。多少钱啊？三块两百呢啊！好，我敢看。阿姨啊，我真水贵啊！你啊，你3块两百嘛，无你太定死。你要3块两百，我下另外一种哩。对，我感觉拢有啊，对无？嘿啊，体温。嘿，我听讲讲遐偌济。哦，我阿姨啊，有单子啦。像阿这3块，你好好切哦，老五百，我无爱看清啊，我哩。只要你卖用开切，开对百五百块了，你也是500块啦。今年啊，我看伊。足够，即年佫送你500了，来500啦，好无？500块了，是人爱无？你4块500，你4块500有无？4块500无？好啦哦，好啊，我收起来哦。来，你佫开吧，伊啊。好
啊，伊咧在问伊问这台偌济啦，你看，伊咧问这台偌济，卖个讲啊啦，伊这台偌济，都直接化掉。小平，你昨天面膜敷几片啊？来啦，来啦，全部来啦，300块就啦，300。那是不冰了吧？努力不一定会成功，不努力一定会很轻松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桂鱼啊。这是什么？你买够不？阿郎。生气了。好。生气了。生气了。这个我就要让他们有奖征答。好。来再问一次。再问一次，大家再要再问一次吗？这一下，这一下。你桂鱼你有哪边讲的？伊在那讲啊。可以啊，你回去哦，你注意听啊，回去煮米所汤料啊，免阁处理啊，免阁处理啊，三地四地，你要真正的卖晒，要钱钱的卖晒啊，你欢喜就好啦。哦，所以哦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即摆可以，贵三三，你就知影，大家拢知影。即摆凊彩入去来订拢是呾，原说有诶无你卖啊，是安怎伊一斤500+，足侪人无都接受诶钱啊。哎，爱食个。可以话贵哦。你注意听讲嘛，卖你搁较俗话，你一斤7+，700+，7+，干那只话讲啊。吃了无一斤免钱啊！听我讲，吃了无一斤免钱，做汤料啦。有啥物吃免500+，是不是？200+。200有无？200块。决定。哎，这小姐要喂娘，稍微，200块给我，200块先拿。那你开心？先找。你要来，两个人，你要。开直播啊！大家开直播。来，我再有一个无摕到，要几公斤？啊，15斤的哦。15斤了了。错晒。公斤200，15斤。3000。好。这鲑鱼，鲑鱼的尾巴，可以试试看啊，才200块，你就切一切猪皮抽汤。鲑鱼5000，我先看肉色啦。你只鲑鱼若翻白了，卖甲买啊。200来，200来，下面，200来，搁200卖，再搁两个，再搁两个，几只股啊？这个鲑鱼尾很真的很便宜，今天应该说今天每一个东西都便宜了。鲑鱼你卖搞卖三，卖搞卖200-300啊！快死了你看，我真正死了你啊！我怎当场怎？七百。那什么？
啊，那个鼎木与黄帝，鼎木与黄帝鱼啊，那怎么卖？两只500块。哦，这性能很好，没有马上跑走，都是希望下到。我在等你下一个夏天。啊，没有再下了，那个不会再下了啦。那个你是根本买不到的，那个价钱已经买不到了。那个现在是还有谁想要卖那个？就是阿朗，对，阿朗的，耶。那个是清蒸，500块呀，五百。清蒸就很好吃，干煸的小鱼。那我也。都这样吗？他没有杀好。啊？没有，没有处理嘿。人家处理好一只就卖400块了，杀人没杀鱼的。大只的都卖起来了，大只一只卖了，一只卖1800。出了多少？好了，六百。六百。哎，刚才一袋卖你500块就可以卖，那卖了出单的嘞，拢卖呢。你怎么收啊？怎才搞呢？再去拢说不啊。再去迄包切起来，佫会吐光哦。哎，求领导。500块，500个人来。是哦，小朋友给我面膜了耶！到时候我不敷面膜，我再直播给你们看。是谁？500谁呀？500有没有人呀？那个，是500块。我觉得叫卖真的是一个很硬的工作，不管是我直播还是他们卖，我回去有看一下我所有在做的事情，我觉得叫卖真的是我做过最硬的工作，真的。我拍也是觉得有最硬的。哇，我就下来。500块。小平，你要先敷面膜直播啊！你可以啊，你敷面膜直播比我多人看。4刀呢？真的那个这个时间又长，然后每一份工作又很扎实，都没办法偷工减料。我其他做的事情都可以稍微偷一点，然后都简单点。工作时间又短，效果又好。这是鲨鱼肚，是重。这种物件我好餐厅足少，你看，不用炒的，除非要像迄种五脏台料理迄种啊。不过啊，因为我们跟我们拍的摊主，这拢未炖哦，不是炖哦，已经绑在一起的，我绝对不会退场。这等于啊，切到较细的，我绝对不会退场。切到较细的，就嫩的，炒姜炒，炒姜炒。再怎么，炒姜炒。再怎么，你要不啦，炒姜炒，姜丝大肠我都不会退场。哦，你甲当作大肠来炒的，你话啦，你大肠较脆，好下面。它是脆，不是嫩哦。大肠哦，有诶大肠炒起来，煮起来哦是嫩薄薄。啊，伊这拿树顶诶，啊这毋是，这是做脆，它是脆，它比鱿鱼还要脆。这种物件你外面很少看到了，外面哦大概2-3块切成了，切一切然后整盘都是青菜哦，炒一些沙炒，一盘就卖你300块了，200块你，一件200，好了200块就好了。我做鞋，我你熟熟诶，200块。刚录完的时候一个月的营业额。那一样的啦，200块，200块。500块多一只，500块，300块，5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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00块
管理起来。